走过路过，不要错过鲜活的大鲫鱼、草鱼、胖头鱼哦。哟，两位弟弟今天来得够早的。姐，您捧场也捧得够早的，弟弟心里感动的紧啊。我可不信，弟弟要是真感动的话，就送我两条鲫鱼怎么样？没问题，当弟弟的送姐姐两条鲫鱼，那不是应该的吗？我给您挑两条大的。说着说着，就从盆里掏出两条大鲫鱼，用草绳穿起来，撑也不撑就递了过去。弟弟，你来真的？姐跟你开玩笑的，我怎么能白要你的东西呢？赶紧把鱼撑一下，我把钱给你。舒志强也没继续开玩笑，把鱼撑了一下后，两斤收了对方一块钱，这可把老太太美的是合不拢嘴。舒志强的鱼摊依旧客源不断，不少昨天来买过鱼的都来捧场，所以仅仅半个上午，舒志强就卖出了一大半的鱼，获利30多块钱。如果每天要是能赚这么多钱，那么我们家就可以天天吃肉了。哥，咱们今天中午还去大姐那里吃饭吗？去，再带一只鸡去。昨天姐夫得知大姐怀孕后，应该已经带咱姐去了医院检查了。我不知道他们一家人得到结果后，会不会把大姐好好供着。要是不会的话，无论如何也得把姐姐给接回去。就在二人聊天之际，昨天那位恩人的母亲又走了过来。卖鱼的靓仔，今天有没有鲫鱼卖给我呀？看到自己恩人的母亲又来了，舒志强心里也是欢喜得很。喂，卖鱼的靓仔，今天还有没有鲫鱼卖呀？舒志强连忙从盆子里抓出两条一斤多重的鲫鱼。大姐您看看，这两条鲫鱼够不够大？这一幕可把女人看得满意了。舒志强也不墨迹，直接用草绳贯穿鱼嘴，然后上秤。两条鱼一共2斤6两，给您算7毛钱一斤好了，1.82块，收您1.8块。卖鱼的靓仔，你们是哪里人啊？这两天才来这卖鱼的吗？大姐，我黄岭乡长湖大队的，乡里不敢接，所以我干脆来城里卖鱼了。听到是黄岭乡，徐春芳突然神情激动地盯着舒志强。靓仔，白果小学是不是在你们黄岭乡？对啊，大姐，我妹妹就在那里上学。那可真是太巧了，我女儿就在你们白果小学当老师呢。是吗？那你女儿叫什么名字？说不定教我妹妹那个班呢。好不容易和恩人的母亲聊上，舒志强也就装糊涂地聊了起来。时间一分一秒的过去，徐春芳和舒志强越聊越觉得这小伙子不简单。春芳啊，你还不回家做饭呢？哎呦喂，你看我这脑子一聊就把时间给聊忘了，我儿媳妇还在家等我伺候呢。强子，那我就先回去了，你这孩子我喜欢，改天有时间再聊哈。好，伯母您慢走。看着对方乐呵呵的背影摇头一笑。哥，还剩20几条鱼怎么办？今天卖出的鱼明显没有昨天多，这也再正常不过了。毕竟纺织厂的人不可能天天吃鱼，不过纺织厂还没到下班时间，到时候还会有一波高峰期的，咱们再等等，这些鱼肯定能卖完。一个小时过去，他们也确实卖出10几条鱼，眼见太阳越升越高，时间也越来越晚。志国，收工了。就在两人赶着牛车准备去供销社买点东西的时候，身后突然传来一道熟悉且急促的呼叫声。强子，强子。舒志强顿住身形，回头就看到徐春芳正急匆匆地从家属楼跑了出来。伯母，怎么了？儿媳妇，我儿媳妇要生了，我男人和儿子还没下班，我想请你先帮我送儿媳妇去医院。舒志强顿时脸色一变。志国，你先把板车上的鱼盆都搬下来，大姐你马上带我过去。徐春芳转身就朝着家属楼跑去，舒志强紧跟其后。不到2分钟，舒志强就抱着一个带着肚子满头大汗的女人跑了出来，随后舒志强就将女人放上了板车。志国，你牵着牛先去姐姐家，我送这位嫂子去医院。说完也不等对方回复，就抓着板车的扶手看向徐春芳。大姐，咱们去红十字会医院吧，离得近。行，麻烦你了。见对方同意，舒志强立刻握紧两根柱子把手，尽量保持板车平衡地朝红十字会医院跑去。徐春芳扶着板车边缘，边跑边看向脸色苍白的儿媳妇。闺女别怕呀，多做深呼吸，咱们马上就到医院了。10分钟后，舒志强跑进医院就开始大喊大叫。医生，医生，快，我嫂子要生了。等到孕妇被推进手术室后，舒志强这才松了一口气。强子，今天真是谢谢你了，要是没有你帮我把儿媳妇送医院来，我都不知道该怎么办了。伯母您客气了，就冲咱们聊得来这一点，我也应该帮您，何况大家都在做好人好事，学习雷锋好榜样嘛，那我作为新时代青年就更不能落后了。强子啊，这次我欠你一个人情，以后你有什么困难可以来找我了，只要我们全家能帮得上，一定不会拒绝的。得嘞，那我以后可不会客气。徐春芳也是慈祥地点了点头。大概10来分钟左右，三个男人突然满脸通红地跑进了医院。春芳，我儿媳妇呢？我孙子怎么样了？妈，我媳妇呢？她人是不是没事？没事，没事，小雪还在手术室里呢，她
一定会顺顺利利的把孩子生下来的。经过徐春芳一番解释后，萧家人都知道今天多亏了舒志强。强子兄弟，今天真是太谢谢你了，要不是你，我真不敢想我媳妇最后会怎么样。小同志，你这次的出手相助可以说是救了我们全家，我们也不知道该如何感谢你。你有什么需要我们帮忙的尽管说，放心，以我们一家的能力还真没多少帮不到的事。大家听听，一个五六十岁的人居然能说出这么自信又嚣张的话，他究竟哪里来的底气？不过我本来就是想报答对方的，自然不会要什么所谓的感谢。伯母，既然您的家人都来了，那我就先回去了。强子，你让我们请你吃顿午饭呢？不用了，你们现在也没时间，而且我还得去我姐家呢。他冲徐春芳打了个招呼，就转身朝楼下走去。文豪，去把这些钱给他，人家救了我的孙子和你的妻儿，这人情咱们必须得还。看着儿子去追舒志强了，萧仁义这才看向徐春芳询问情况。就在二人交谈之际，萧文豪气喘吁吁地跑了。不是让你把钱给他吗？你怎么又拿回来了？人家救了你老婆孩子，你连几百块钱都舍不得给。爸，不是我不给，而是那小子不要啊，我硬塞给他，他居然还义正言辞地说我侮辱他的人格，你说我还能继续往他兜里塞吗？闻言，萧仁义顿时对这个小伙子有了几分兴趣。很想看看，年纪轻轻就响应国家号召出来做个体户，乐于助人，做好事不留名的性格属实难得。既然他不要钱，那就算了。你有没有给他留个联系方式？万一他以后有需要咱们帮忙的时候呢？爸，您放心，我已经把自己的身份姓名以及工作地址都告诉他了，如果他有什么困难随时都能来找我。闻言，萧仁义这才满意的点了点头，然后焦急地看着手术室。一个小时后，舒志强拖着板车来到了姐姐舒志魂的家里。强子，你来了，刚刚我就听到院子里有动静，我还寻思是谁呢。话音刚落，房间里就传来姐姐舒志魂和李火英的声音。是强子来了吗？哎呦喂，我的祖宗哎，你安心坐着别乱动，别动了胎气。妈，我哪有那么娇气。听到这话，舒志强悬着的心总算放下。看来姐夫一家得知姐姐怀孕后态度已经有所转变了，至少会开始关心人了。虽然更关心的是肚子里的孩子，不管如何，姐姐的处境还是好了不少的。家里刚做好饭，进来一起吃吧。志国呢？没跟着你一起来。我就是想问这个，志国没有来吗？没有啊，他没有跟你在一起吗？随后只见舒志宏一脸着急地走过来。强子，志国不见了吗？没事，我再去纺织厂的家属楼找找。姐你不用担心，那么大的人丢不了。舒志强安抚了一下，然后转头就朝院子外跑去。志宏你别急，我跟强子一起去找找看。姐，这两斤多重碗鱼七毛五真的不贵，要是在菜市场最少八毛五一斤啊。我知道七毛五不贵，但是你这鱼都蔫了吧唧的，一看就快死了，你怎么也得便宜点吧。最终舒志国还是受不了这种讨价还价的争论，于是以七毛的价格将鱼卖给对方。妇女提着两斤多重的碗鱼心满意足地离开了原地。志国，当看到舒志强和陈大庆时，他脸上一喜。大哥，姐夫，你怎么还在这？不是让你去姐姐家吗？大哥，原本我是打算去的，可我只有一头牛没有摆车，还剩下两大桶鱼没办法带走，刚好之前又听你说还有一波下班潮，我就想着应该能把鱼卖完。可以啊，志国，都能独当一面了，你姐夫我像你这么大的时候还在吃家里得用家里的呢。舒志国不好意思的嘿嘿一笑，将目光看向大哥舒志强。不错，不过还得多学习，以后咱们可是得做大生意的，到时候你就是集团总经理，光会卖鱼可还不够。舒志强随随便便一张大饼就丢了过去。大哥，总经理是什么职位？总经理就是咱们未来的公司，如果有上万人，他们都归你管。一旁的陈大庆却是笑出了猪叫。这小舅子心比天高的性格又显露出来，真是狂妄自大，卖两天鱼就不知道自己是什么了。公司是那么好开的吗？咱们县城最大的厂也没几万人了，他在做什么白日梦呢？他叹了口气，随后三人收拾好东西就准备回家。吃过午饭，舒志强和陈大庆商量了一下小吃店的后续工作。后天吧，我陪你姐两天就去帮你把雨棚搭起来，那个很简单的，用不了几个小时就能帮你搞定。舒志强也乐意看到这种结果。姐夫你也知道，咱们小吃店除了小吃，另外需要的则是酒水，所以我打算把小吃店的酒水生意交给你做。听到这个提议，陈大庆顿时犹豫了起来。每天守着茶摊我已经习惯了，一个月稳定30块钱以上不香吗？要是跟着小舅子做生意，怎么也得拿个几百块钱出来，如今媳妇怀孕了，我还真不敢去乱花钱啊。姐夫你也知道，我姐现在怀孕了，是需要用钱的时候，孩子出事也得用钱，将来读书也要用钱，你一个月几十块钱的收入根本不够，我作为孩子的舅舅可不想到时候看着外甥吃糠咽菜。哎呦喂，强子，你别说大娘说得过分了，几十块钱还不够养活一个孩子，你的心是有多大啊？你们家几个人赚钱啊，还不是把你们姐弟四个养这么大了。大娘，穷养和富养的区别您不会不知道吧？难道您想看着您的孙子从小就营养不良，瘦得跟我弟弟妹妹一样？就算您愿意，我这个当舅舅的可不愿意。那你保证你那个狗屁生意能赚钱，这要是亏了的话，
那亏的可就是我儿子白白辛苦几个月，这些钱要是存起来，给我大孙子买什么不好？大庆，要不我们还是出点钱吧，我相信强子一定可以赚钱的。闻言，一旁的李火英立刻板起了脸。我最恨的就是这个儿媳妇里外不分，都已经嫁人了，还动不动就帮自己弟弟兜底，最后还是我们家遭殃。要不是看在你怀孕的份上，我都已经开口骂人了。既然姐夫不愿意，那就算了，我依旧按一个月十块钱的房租给你。算了吧，我还不至于舔着脸送钱上门，只要我把钱赚了，以后照样能让姐姐半生过得好。日国，休息好了吗？休息好了，咱们现在收拾东西回家。强子，你先别急，我虽然不是第一天做生意，但烧烤行业我还是第一次接触，你说我要不要慎重一点？你做的菜我之前尝过，味道确实可以，所以这钱我投了。我需要准备什么东西，你好好跟我说一说。见母亲李火英想说点什么，陈大庆连忙抬手制止了对方。也没什么要买的，就是多准备一些啤酒和饮料，我做的烧烤和龙虾会有点辣，酒水的销量肯定不会少的。行，我会准备好的，过两天你直接过来就行。说着强也没再逗留，嘱咐姐姐要多休息后就和弟弟离开了陈家。大哥，咱们应该不缺置办酒水的钱吧？这几天咱们也赚了200多块钱，搞个烧烤架和几十斤肉还能多出不少钱，置办一些酒水完全没问题。姐夫那模样明显是不想加入的，咱们这么做有什么意思？没什么意思，就是想让姐姐过得更好一点，让咱外甥出事后能补充足够的营养。别看姐夫现在极不情愿，到时候他只会说两个字。舒志国则是一脸的好奇，什么字？真香。过两天烧烤生意就可以开始了。于是舒志强去买了一个烧烤架和一些煤炭，舒志强买好要用的东西，然后还买了一些荤菜和零食就回家。在经过村口时，舒志强从村口情报组织得到了一个劲爆消息。强子，志国，你们回来了，今天鱼卖的怎么样？还行，今天志国的功劳很大，基本上都是他把鱼卖出去的。是吗？我儿子已经这么厉害了。妈，村里是不是发生了什么了不得的事？强子，那跟你说以后你可别犯浑啊，知道吗？妈，我是什么人您还不知道吗？说真的，现在除了你们，还真没什么事能让我犯浑的。听说是浩子要结婚了，你婶子一大早就去城里订被子了，而且还借钱借票，说是要买3幢1厢。浩子要结婚，这么快的吗？妈，不会是傅慧娟吧？你小子都知道了还问我？好家伙，真的是好家伙，昨天那小子才放话要去把傅慧娟抢走的，没想到动作这么快。不过想想也对，再不找个冤大头结婚，那肚子就藏不住了。对了妈，傅云山是不是来过了？你瞧我怎么把这事忘了，他中午来了一趟，说是你要的东西他都买好了，让你回来去一趟，门口那个轮胎也是他留下的，说是你托他买的。好，我知道了。休息片刻后，舒志强左手拎着两条鱼和一瓶大曲酒，右手扛着那对轮胎和铁架，缓缓来到一座带围墙的房屋前。师傅，你在家吗？强哥，你怎么来了？炳文啊，我来看看师傅。师傅在家吗？我爸在后院呢，你进去吧，这个我帮你拿。舒志强也没客气，把轮胎交给对方后就朝着后院走去。舒志强一边扫视着熟悉的场景，一边朝着后院走去。死去的记忆疯狂地攻击着舒志强的大脑。我在这里拆了人家几十个桌，被逼着学了2年手艺，也是我学的第一门手艺。强子，你来了。哈哈哈，师娘，好久不见啊。臭小子，这才几天没见，上哪好久不见。师娘，这是我昨天钓的鱼，您拿去和师傅尝尝鲜。行，长大了也懂事了，知道孝敬你师傅。舒志强微微一笑，便继续朝着那个佝偻的背影走去。看着对方银灰色的头发和肿起来的背，他不禁有些泪目。我小的时候顽皮，拆了人家的几十个竹篓，最后人家还收我当徒弟。要说没有脾气那是不可能的，但对方一家在之后的几年里对我都特别的好。或许是人性本就淳朴，哪怕是生气也不忍心迁怒于人吧。这就是教我编竹篮的手艺人舒青山师傅。是强子啊，家里的农活都干完了？干完了，我来看看您。别跟我耍滑头，我还能不了解你？有什么事就直说，你小子一撅屁股我就知道你要放什么屁。死老头子，你说什么呢？人家强子特意来看你，还带了大曲和两条桂鱼，你态度就不能好点？还带了东西，图谋更大了。舒志强无奈苦笑。师傅，我确实是想请您帮个忙。你这个小兔崽子，我就知道你没憋什么好屁。说吧，我最近做点小生意需要一辆板车，想托您老帮忙打一辆出来，轮胎我已经带来了，就在前院放着。小生意正经吗？正经，杠杠的正经。行，你明天过来拿吧。舒青山没有回头，继续聚着那个令他着迷的木匠工作。慕云山，你可以啊，一天就收了这么多废品回来。要我说城里人也就那样啊，虽然大多数人家里都有自行车，但活的也和咱们差不多，骑报废了的自行车舍不得丢，当废铁卖又嫌太贱卖了。我在各个大街小巷喊了一嗓子，高价回收旧自行车，
你猜怎么着？全都冲着高价两个字把这些搬了出来。那你说这些花了多少钱？傅云山一脸得意地伸出三个手指头。30块，再加你让我买了一些工具，总共不到40块钱吧。好家伙，这里一共5-6台报废自行车，你就花了30块钱。瞧你这高价收的，也不比废品收购站高多少吗？他将自行车微微抬起，上下左右仔细打量了一番。把工具给我吧，我先把能用的拆下来再说。闻言，傅云山连忙把购买的螺丝和扳手等工具拿了过来。时间一分一秒过去，一堆堆铁疙瘩被丢到后院的角落里。云山叔，修理自行车不是很难，拆装也不是很复杂，你只要了解它的骨架和结构，再利用一些技巧就能做到。半个小时后，一辆完整的自行车就摆放在二人眼前。傅云山还是有点难以置信，这就拆装成一辆自行车了，一堆报废的铁疙瘩还真就变废为宝了。云山叔，你不能把这些东西放前院吗？嗯，那不行，被人偷了怎么办？说的有道理，虽然这个时代的人都很淳朴，但难免会有心机不良、见钱眼开的人。强子，这辆车能卖多少钱？把这抹光吧，应该能卖个40。才40块钱，我今天花都花了40，还有花了一天的时间，结果一分不挣。什么叫才40块钱？你后院那些没用的铁疙瘩不是钱吗？你明天去把这自行车卖了回本，然后把那些没用的铁疙瘩当废铁卖了，怎么也能赚个几块钱。这一次的分成我就不要了，你自己留着吧。傅云山顿时恍然大悟。对呀，那些工具和配件就价值10多块钱，再加上那些废铁，我今天可以说是赚了将近20块钱，一天20，一个月就是600，简直就是暴利啊。面对舒志强的仗义，他也是大手一挥。不行，我傅云山虽然是个懒汉，但也有自己的原则底线，咱们说好怎么分就怎么分，明天卖完东西我就把钱给你。听到这话，舒志强再次对傅云山有了不一样的看法。次日一早，舒志强领着两条鱼再次来到舒青山家。强哥你来了，快来吃早餐。饭就不吃了，我妈正做着呢，这是昨天晚上钓到的桂鱼，拿去中午给师傅师娘尝尝鲜。舒志强不是来叙旧的，将鱼塞给舒炳文后就直奔主题。舒炳文执拗不过，只好把鱼收下，然后去帮舒志强推板车。几分钟后，一辆崭新的板车就出现在舒志强眼前。强哥，我爸昨晚忙到12点才帮你弄完这架板车，就连平时舍不得亮的灯，昨夜也开到12点半。闻言，舒志强的心里顿时感动不已。师傅有心了，再等几天吧，等几天我就给你安排工作，工资不会比铁饭碗低。一番客气，他才挣脱舒炳文推着板车出了舒青山的家。回到家后，舒志强就和弟弟赶忙将鱼装车。志国，今天你就留在家里帮妈晒一下稻谷。舒志国一愣，大哥，你不带我去卖鱼了？一天几十块钱，顿顿都能吃上肉，还干什么农活啊？爸要借牛去把地耕出来，家里就只剩妈一个人了，你不得留下来帮忙？今天去集市卖鱼，我一个人就够了。舒志强没理会弟弟哀怨的目光，驾着牛车直奔黄岭乡的集市。他依旧是将牛车拴在之前那个位置，然后开口吆喝：“卖鱼喽！新鲜肥美的鱼，第一个来买的有优惠哦。”第一个购买的有优惠，来来往往的人立刻被这话吸引过。舒志强的鱼摊瞬间热闹起来。舒志强忙的是不可开交。等到烈日当空，舒志强也准备收摊。舒志强同志，你这还有鱼卖吗？舒志强愣了一下，抬头看着来人，不禁露出一抹灿烂的笑容。大的没了，小的怕你吃不完。那就来2条小的，碗鱼好了。两条，吃得完吗？肖老师，您不会是又准备请我那两位妹妹吃鱼吧？怎么，不行吗？我刚来白果小学不久，是真的人生地不熟，去别人家吃饭的话会不好意思，自己做饭的话又吃不完，天气炎热，一顿不吃完的话第二天肯定会馊了，而且一个人吃饭真的很没劲，有两个学生陪着就没这些问题了。行，当然行，只是这鱼我就不好意思收你的钱了。不行不行，我怎么能白拿学生家长的东西呢？这是属于严重犯错误的行为，你不能这么坑我的。作为一个人民教师，我必须得以身作则，绝对不能搞贪污腐败。肖老师，这就是您的不对了，您来好生评评理，老师都能请学生回家吃饭，学生家长为什么不能回礼呢？如果这都叫贪污腐败的话，那咱们华国古话所说的礼尚往来成了什么？贪污腐败的遮羞布吗？肖文运被舒志强给整无语了，不明白现在到底谁是老师啊。舒志强同志，你真的是小学文化吗？话音一落，他突然发现对方不仅不回话，反而一直盯着自己看。喂，你看什么？啊，没什么，肖老师笑起来真好看。我说什么呢你？这男人怎么回事？怎么能大庭广众的夸人家好看呢？这要是被别人听到了，会以流氓罪把你给抓起来批斗的。肖老师您看这样如何？我答应轩轩中午给他送饭菜，他说您喜欢吃京城的菜，爆肚和杂酱面，要我说这鱼呢您就别买了，我拿回家做水煮鱼，连着爆肚和杂酱面一起送您宿舍去，您呢也别做饭了，给我留双碗筷就行，就当我请您吃饭回了您请轩轩吃饭的礼啊。这好了，就这么决定了，我去买羊肚。他连忙上前，下意识地用手拉住苏志强。轩轩大哥，你等等。好家伙，真的是好家伙，这就上手了吗？不好意思。没事，肖老师您还有什么事？
是这样的，我听轩轩说你两个小时就能钓几十斤鱼，但是得每天早上跑集市或者县城里去卖，你不觉得很麻烦吗？是挺麻烦，不过肖老师有什么好的建议吗？是这样的，我大嫂在国营饭店工作，每天需要进购不少食材，如果你愿意的话，可以将每天的鱼送到国营饭店去，这样一来你就不用每天集市县城两头跑了。看着肖文韵真诚的目光，舒志强的心里不由震惊起来。这个女人的家庭背景到底有多恐怖啊，全家都可能是国企的高管，这要是把肖老师娶回家，我不就直接走上人生巅峰了吗？舒志强同志，你觉得如何？那当然好了，不过你这么帮我，让我怎么感谢你呢？能够轻轻松松的多赚一笔收入，我自然是不会拒绝，不过这样一来，我又欠了这女人一个不小的恩情啊。你不用感谢我的，国营饭店本来就要收购一些食材，而且我也只是帮你跟我大嫂打个招呼，她同不同意我其实还不是很确定呢。必须感谢的，您能帮我联系就已经是帮了大忙了。您待会回去一定不要做饭，我会做好菜送过去的。对了，肖老师您还吃龙虾吗？肖文宇点头如捣蒜。舒志强同志，你还是看着弄吧。和舒志强说好以后，肖文韵就骑着自行车离开了。看着对方纤纤背影，舒志强突然有点不一样的感觉。难道这就是心动的感觉？真是糟糕啊。彪子，凤霞吃着呢。舒龙手里提着一瓶大曲，一脸笑容的看向舒彪和熊凤霞。大哥大嫂你们怎么来了？我和你嫂子是来找你们商量一件事的。志国薛薛，给大伯大娘让座。不用不用，我们商量完事就走。我们不是来吃饭的，省得到时候有人说我们混吃混喝。熊凤霞眉头一皱。嫂子，你这说的什么话？我们家什么时候说过这话？陆慕英刚想回头，却被舒荣给捂住了嘴。大伯，我猜的没错的话，你们这是准备进城啊？舒彪神色一惊。什么？大哥你要进城？对，我和你嫂子商量好了，等青青读完这个学期，我们就带她进城里，到时候在城里做点小生意，总比在乡下种田吃红薯强。那青青读书怎么办？你总不能让她辍学吧？这个就不用你担心了，我弟弟已经安排好了一切，等青青跟我们去城里，到时候直接让她读公立小学，城里的教学质量可是乡下比不上的，这还得多亏了我弟弟。我和大可头准备做的生意也是他安排的，一个月上百块呢。所以大伯大娘，你们今天是来告别的呢，还是来炫耀的？强子，你别多想，你大娘没那个意思。老弟啊，原本我是打算等青青读完这个学期，一家人就进城谋生活，仔细一算，也就剩一个多月了，所以我们连稻田都没耕。不过我们一家分了四亩地，两亩稻田，一亩菜园，外加一亩种花生苞米的旱地。毕竟是庄稼汉出身，那地就是我的命，所以我打算把地转包出去，一年给个几十块钱就行，包给别人吧我又不放心，所以我就想把那几亩地承包给你。听完大哥的话后，舒彪立刻犹豫了起来。彪子，这是你嫂子让我给你买的酒，咱们两兄弟不分你我，你要是不方便的话不给钱也行，主要是地就是咱们的命根，我怕别人把他给霍霍了。你是我亲兄弟，我相信你能好好管理这些田地，我跟你嫂子要是在县城混不下去，回来也能有一口饭吃。既然这样的话，舒志强立刻出声阻止。爸，多大的能力干多大的事，这是你把握不住，这两天我就会带志国去城里准备开店卖小吃，到时候我们能回来吃饭就已经不错了，干农活就别想了。您觉得就您和老妈两个人能种得了多少田地？大哥，强子他说的也有道理，当弟弟的虽然有心帮你，但是真没那个能力。强子现在有能力赚钱了，我不可能留他在村里跟我一起种地吧。强子，真的就没得商量了吗？舒志强没有说话，只是笑着摇了摇头。行了，不包就不包，咱去城里还不一定会饿死，我弟弟说了，一个月最起码赚180块钱呢，还能活不下去咋地。舒志强也没拦着，任由对方二人离开他家。强子，你说你大伯大娘进城能有活路吗？你还是担心你自己吧，要不了两年他们就能在城里买房。舒彪惊讶地看向舒志强。他做什么生意两年就能在城里买房？我不信。不信就等着看呗，反正人家用不了你操心。走，志国，咱们去搞鱼。看着兄弟俩的背影，舒彪气地看向熊凤霞，指着他们。瞧瞧你儿子说话越来越没大没小了。大哥，咱们明天不是要去国营饭店卖黄鳝吗？搞几十斤鱼当做样本，我明天去看看他们那边多少钱收，如果还有利润的话，我打算直接在村里收鱼和黄鳝。哥，这肖老师到底有什么背景，竟然认识国营饭店的人？管他什么背景，反正你只要知道咱们欠他人情就完了。见大哥不愿提及这事，舒志国也识趣的没有再问什么。强子，你给老子站住。听到这道熟悉的声音，舒志强这才想起来今天没去找傅云山。你小子，我不打招呼你就不来了是吧？我中午饭都没吃，就是为了多收一点费自行车，下午早早回来，怕你来了找不到我，结果呢，我坐在家里等了半个下午都没见到人。你拿七八成里的没我拿两三成里的集市吧。别别别，
云山叔，下午我太忙了，直接给忙忘了。你收回来的旧废自行车又跑不掉，我人也跑不掉，别急啊。收回来的废旧自行车是跑不掉，但是也没组装成新的拿去卖钱啊。如果没有回笼资金，我明天拿什么去收新的废旧自行车？智者黔驴，必有一失。这样，明天收获的钱我先垫了，等资金回笼了再给我好不好？不得不说，傅老汉自从答应去收废旧自行车后，整个人都变得不一样了。或许是人生有了盼头，所以让他变得有活力了吧。你今天忙什么？连我那都没空去。也没干什么，就抓点黄鳝。行吗？你耽搁一天的时间竟然是为了抓那没用的玩意。正当他想骂对方两句时，远处突然传来妇女的咒骂声。你这个狐狸精，一天到晚不干正事，就知道勾引男人，难怪骑兵那家伙会跑，像你这么骚谁受得了。你这狼唇逼，你胡说八道什么？谁勾引男人了？谁胡说八道了？我说的就是你这个狐狸精，天天洗澡不关窗不是勾引男人啊，也不知道让多少人偷看了，还不把窗户封上，指不定想勾引谁呢。你看着眼前恶人先告状，还有对方身旁那个目光躲闪的老人，舒玉琴气得浑身颤抖。我想洗澡被人偷看了，还不是窗户之前不知道被谁用石头砸破了，我又没钱换新的，最后只能用一块破布给遮住，可一块破布而已，怎么可能遮得住一心想要偷看的老色批。你什么你，我说的难道有错？狐狸精要发骚就死远点发骚，别想着勾引别人男人。死肥婆，别欺负我妈。就在这时，二狗突然跑了出来，手握一块石头朝老妇女扔了过去。哎呦喂，血血。小兔崽子，你还敢丢石头是吧？舒玉琴慌了。儿子，你快走。而舒志强兄弟俩和傅云山也从拐角处跑过来。你这两天没过来。我白天收废旧自行车跑了一天，晚上到床就睡了。果然，傅云山没来的话，就会有其他男人过来偷窥舒玉琴洗澡。而且偷窥的人一旦被自家媳妇抓住，吃亏的还是舒玉琴。那你还不快去帮忙？放心，我帮你拦着其他人。二狗的耳朵被男人揪得发红发子，痛得嗷嗷大。蛤蟆，你给我放开二狗。随后就是一个飞踢，从男人手里抢下二狗。二狗，没事吧？快去你妈那，这里交给大伯。二狗有些难以置信。我清楚的记得，这家伙之前每天晚上都会来我们家外面偷看我妈洗澡。可这样的一个老色批，今天居然会站出来保护我们。傅云山，你个不要脸的东西，敢打我男人。老东西，你敢打我吧？打了，怎么的？一个长得丑想得美，做事龌龊的老东西，大半夜偷看人家洗澡还有理了。另一个腰大脖子粗的老妇女，长得跟偷吃了队里的小灶似的，自己男人都管不住，还这么理直气壮的说人家狐狸精。瞧瞧你们这一家没用的东西，怎么有脸出来欺负人家孤儿寡母的。傅云山指着蛤蟆一家一番辱骂，彻底震碎了周围看热闹的人的三观。儿子，这老光棍居然敢打你爸，快把这老家伙的腿打断。傅云山哪里是年轻小伙子，很快就被打成了活饼。不要来救我，不要不要不要救我。然而就让男人还想动手之时，两道人影突然扑了过来，并且直接一脚踹到他们肚子上。山叔，你没事吧？小兔崽子，你说呢？老子被打了你才过来，你小子是不是故意的？云山叔，我是为了你好，这顿打挨的值，待会你就会明白我的良苦用心了。说完也不再理会傅云山，而是大步走到蛤蟆一家面前。干什么？偷窥人家洗澡还想杀人灭口是吧？信不信我往大队里告你们一状，让你们一家去踩缝纫机。你个小兔崽子，这是跟你有什么关系？明明是这个狐狸精洗澡不关门，勾引我老公去看的。还有这个老光棍，一看就是被这狐狸精勾了魂，居然动手打我老公。一个被男人甩了的狐狸精，一个没女人要的老光棍，真是绝配啊。而且其他乡里乡亲也是看热闹不嫌事大。这小子怎么回事？居然帮着富家人拐起苏月琴的事。就算蛤蟆一家再怎么不对，那也是咱们苏家的人啊。要我看，这苏月琴还真是个狐狸精，连强子都被他迷住了。你们记不记得，强子小时候也偷看过他洗澡的。看着这群人也都起哄，舒志强顿时一个头两个大。云山叔，去给他俩耳光，这次我保证不让蛤蟆他们打到你，相信我。傅云山一惊，不是吧，强子打女人？你是不是傻？这场闹剧主要就是这女人引起的，只有给她一点教训，玉琴婶的火气才能下去，心里才平衡。刚刚你踢蛤蟆那一脚已经勾动了玉琴婶的心，你没看他看你的眼神已经有了关心和担忧吗？话音刚落，傅云山立刻大步向前，直逼蛤蟆老婆而去。你想干嘛？干嘛？反正不是干你。直接一个大逼兜子呼了上去。我让你个肥婆胡说八道，我让你管不住男人，还骂人家狐狸精。一旁蛤蟆的小儿子直接炸锅，盯着舒志强嗷嗷大骂。舒志强，亏老子把你当大哥，你今天居然帮外人欺负我们家。亮子，你特么是不是傻？老子今天帮的是你们。闻言，所有人都不明白了。亮子，他傅云山就是一个老光棍，上没老下没小的，你能拿他怎么样？打死他你们得坐牢，老婆成了寡妇，
孩子没了爸妈和爷爷奶奶，但他不一样，打残你们任何一个顶多坐牢，还能混得包吃包住，学门裁缝的手艺。你说你们一家跟他计较下去谁吃亏？他傅云山就是一个老光棍，怎么干都不吃亏。你们想老婆成寡妇和舒玉琴一样以后受别人欺负吗？你们想孩子以后没爷爷奶奶没爸爸保护吗？以后你们媳妇改嫁孩子叫别人爸爸吗？听到舒志强的话后，亮子直接被洗脑。怎么样，老子是不是在帮你们？可就这样便宜那个老小子，那你们就去和他打一架，让他捡块石头给你们俩头上挨一下，或者给你们爸妈头上挨一下，让你们提前享受一下父母双亡的感觉。闻言亮子浑身一颤。对吗？其实这事本来就你爸有错在先，偷看人家玉琴婶洗澡，你们老妈什么脾气你们不是不知道，就是一个胡搅蛮缠的人。玉琴婶一个人孤老孤小已经很可怜了，这么害人家一家，你们于心何忍啊？你们老爸的行为已经构成流氓罪了，玉琴婶一告一个准。还记得前几个月的严大吗？流氓罪可是要吃枪子的。闻言亮子彻底被忽悠住了，此时被踹飞的蛤蟆一身邋遢的跑了过来。儿子，这小畜生跟你说什么了？赶紧去帮你们妈妈，傅云山那个老畜生下手太狠了。亮子则是一脸嫌弃的看了他一眼，真不想认这个偷窥别人洗澡的男人当父亲。闹剧结束后，舒玉琴拉着二狗走了过来。强子，今天真是谢谢你了。强哥，你那一脚简直太帅了。这是跟我没多大的关系，都是云山叔求我，我才顺手帮一下而已，毕竟是我第一个徒弟，我没理由不给面子是吧？舒玉琴愣了一下。徒弟，一个四五十岁的人给一个二十多岁的小伙子当徒弟，学什么编竹篮吗？玉琴婶，云山叔这眼睛的淤青和脸上的划痕需要上药，这活就交给你了，要是你有什么疑惑的话，待会上药的时候可以问他，我和治国还有事就先走了。说完也不理会二人的惊愕，拉着舒志国就提着东西离开。那个，今天谢谢你啊，我煮个鸡蛋帮你眼睛消消肿，再给你其他伤口上点药酒吧。听到这话，傅云山立刻反应过来，原来挨打也不是没有好处啊，主要还是得看为谁挨打不是。于是二人一前一后走进了舒玉琴家的大堂。傅云山，你当强子的徒弟是怎么回事？强子那家伙确实深藏不露啊，你是不知道，他连自行车都会修，还说要教我。前天我走街串巷收了一堆废旧自行车回来，到他手上就成了一辆完整的自行车，加上那被拆下来的废铁衣共卖了50块钱。强子说了，给我分三成利，也就是说除了成本我一天赚了6块钱。6块钱啊，玉琴，你知道一个月下来我能赚多少吗？180。傅云山点了点头，满眼憧憬。对，180，而且这还只是暂时的。今天我又收了一些废旧自行车回来，不过强子那小子没去拆装，等以后我学会了这门技术就自己干，一个月怎么也得赚他个几百上千块。听到傅云山的雄心壮志，舒玉琴却是笑了起来。几百上千，那你可得跟强子好好学，他教你本事还愿意给你分成，真是太难得了。是啊，我是打心里感激这小子的。玉琴，我是下定决心要改变的，我以后能养你和二狗了，我喜欢你很久很久，你以后跟我过好不好？舒玉琴脸色顿时通红，被这突然起来的举报和表白吓得连话都说不出来了。不行的，我不可能会跟你在一起的，要扶好了，你快点走吧。玉琴，你相信我，我是真的想和你在一起过日子的，咱们年纪大了可以不再要孩子，二狗就是我的孩子。十几分钟后，两兄弟才扛着东西来到了严丝湖。然而当看到昨天的位置上又出现几道人影时，舒志强突然有些兴奋了。来得挺早哈。好了，我没时间跟你们候着，谈正事吧。张文，你把钱带来了？张文将手伸进那个军绿色的单肩包内。这是1000块，剩下的2500在包里，我要的鱼饵配方呢？看着这厚厚的一沓钱，在场除了舒志强以外的人都屏住了呼吸。1000块钱就已经这么厚，那个包里面还有2大半呢。你倒是很心急。舒志强随手从兜里掏出一张他妹妹写作业用的纸。这就是我秘制鱼饵的配方，我今天带了一份过来，等交易完成后我先教你怎么用，明天你买好这些东西就可以直接钓鱼了。张文瞳孔都是红的，心跳的速度比舒志国还要快上几分。只要我得到这个配方，我就会是长湖大队最有钱的人。想到这，他连忙伸手要将纸条接过来。你什么意思？一手交钱一手交货。谁知就在这时，舒浩突然伸手拦住了对方。等一下，强子，咱们认识的时间也不短了，你有什么本事我一清二楚？你说你会制作鱼饵，谁信啊？你怎么就能保证你手里那张纸条上的配方是真是假？舒志强不屑一笑。不相信，不相信早说呀，浪费时间，老子可没功夫陪你们唠嗑。看着舒志强转身就要离开，最急的可以说是张文了。强子兄弟，你别急。怎么，不是说我这配方是假的吗？张文抬手就是一个大逼兜子。我让你胡说八道，快给强哥道歉。你也不用你那猪脑子想想，强哥跟咱们不仅是一个大队的，还是从小玩到大的发小，咱还能不了解他的性格？他还会骗咱？舒浩有些难以置信的捂着脸。这个生意我可是投了500块钱的，连质疑对方的权利都没有吗？这家伙要是拿的假货，
我可就把钱也亏了。行了行了，你们不用在我面前演戏，这配方还要不要？不要我就走了。要，肯定要，不要我就不来了。张文拿着军绿色的单肩包直接朝舒志强递了过去，借着银白色的月光，三人仔细查看着舒志强的秘制饵料。鸡蛋、玉米粉、面粉、菜籽饼、猪肝，这都是什么鬼？这一堆普通的食材真的能作为一天钓上百斤鱼的鱼饵？文哥，这小子绝对在耍我们呢，这都是几分钱的东西啊，怎么可能值3500块？就像是白米一样，咱们老百姓卖出去也才几分钱一斤。可它带来的价值是让人吃饱饭，所以商贩能靠着一两毛钱的售价买车买房。可你这些东西卖3500也太黑了，给你100都算是天价。那你们要这么想我就没办法了，这就是知识产权该有的价格。来吧，我现在就把使用方法示范给你看。